无论让我付出多少，我都愿意。你在家里，你不光是一个佣人，不光是一个员工一样，很多事情你都会帮我做，很多细节，很多细节的事情，对吧？我打游戏，爸妈骂我，你每天都会倒茶，拿东西给我喝，对吧？我觉得你……那我都为了你做了那么多，难道你还要拒绝我吗？你……我不知道你为什么要做成他的样子。因为我第一次向你告白的时候，你说你喜欢他那样的，所以我才做成他那样的。我当时候你问我，他刚离开我了吗？可是现在都已经4年了，难道你还放不下他吗？如果有一天有一个人过来告诉你我喜欢你，我觉得我不能马上去答应你啊，对吗？你懂不懂什么叫恋爱？那你说你要我怎么做？你要我怎么做你才可以接受我？我都愿意去做。很多人觉得找个女孩子漂亮一点，可以拉上街逛，见朋友，有面子嘛？不是这样的，我觉得我想要的不是那种爱情。就算你整多少次，多少次也可以一样，不是因为你样子的问题，本来你人就很好，很可爱，很善良啊。又有什么事情你都不怕吃亏的，做什么事情你也一样，你不怕做，你也很独立。是不是我怎么做你都不会接受我？离开了这么多年，我要有女朋友，我早就有了。可是如果你不接受我，我真的不知道，我不知道以后该怎么过下去。你好好听我说吗？你已经拒绝过我一次了，我请你今天不要再拒绝我，可以吗？你不懂，你真的不懂，我真的不知道怎么解释给你。我现在除了工作，我真的不想谈恋爱了，好吗？我从开始到现在，我都觉得当你是一个好妹妹，我加了亲。